嗨，各位朋友，国民党朱立伦终于就是下面的人有跟他反映民情呢，就是说台电这次风灾，台电造成很大的损失。我觉得，所以朱立伦他又改变他的口风了，他要改变他的想法，他就是说要把那个拨补台电1500亿的那个1000亿的那个钱啊，1000亿就要放行，就是给台电1000亿啊，但是这个什么花钱呐，普发现金1万块，还要继续花举债没关系。这我觉得啦，如果你住在外国的话，外国有核电哦，核电应该是比较便宜哦，电会比较便宜。但是以美国来讲，电会比台湾还贵多了，贵很多。美国有核电，电费应该便宜，但是美国照算它的成本，所以它核电公司它还要获利啊，它还要有那个一定的获利啊。那所以这样子一算下来，你看你多少就收多少。所以美国的电费是蛮贵的啊。那你台湾多年来从小到现在，我跟你讲，我爸爸也是台电人员的，台电上班的，发电厂。你要知道，台电变成经济部的一个那个国营企业，但是是专属企业没错就是专营企业，就是等于专利的。但是台电就变成随时常常就是顺应民情，就是不涨价，尽量就是最低的电费，在全世界来讲，是最低的电费。我觉得这个应该，你既然你希望台湾是电没有问题电不要常常停电，那台湾又是一个非核家园，台湾已经确定这个是一个非核家园，就是非核家园啦。当然，非核家园，那台电应该是比较贵，电费应该比较贵，但是台湾的电会比美国还便宜，所以美国是核电，所以你说台电它为了台湾的民生，他们牺牲多少？真的牺牲多少？所以我觉得，以我的意见，我觉得这一次的拨补1000亿，我觉得不够，应该是一次拨补2000亿。普发现金就不要做了，因为普发现金1万块，你等于拿去付电费是一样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你为什么不给台电比较充裕的资金？它比它把它各个东西、各个基础建设什么都弄得比较好嘛，都建设的比较完善一点所以我觉得是应该拨补台电2000亿，普发现金就不要了。那普发现金那是为了你政党的那个，你这个政党还把台电1000亿把它删掉，把这个删那个删，那你现在又拨补老百姓1000亿，这是怎么样的政党啊？你会做生意不会做生意啊？我觉得朱立伦他愧为什么那个精算师，他根本不会精算所以其实朱立伦作为一个领导者，我觉得他是什么都不行啊。作为一个精算师，他也不行
作为一个党的领导者，他也不行啊。但是国民党在他的领导之下，他妈乱七八糟啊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我觉得应该就是台电就是这样子，这个是我的建议啊。OK 啊，谢谢各位。